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期科技小王的视频。今天呢，小王给大家带来一个威诺7500车载电台的开箱，这个呢也是小王刚刚收到。下面呢我们先来开箱看一下这款最新的车载台，包括前期，这个有很多朋友都非常关注这个电台啊。我们来开箱看一看。这个车载电台呢，它是支持它的本身的一个手机 APP， 就是说你可以用自己的手机来当做这个车载电台的大屏幕，也可以进行操作，而且它还支持一个蓝牙的手咪。好了，这个就是这款威诺最新推出的一个 N7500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包装上面可以看到它是支持 UV 双段的一个车载电台。这个呢，我们先打开吧。打开以后，在这里面它有一个快捷的操作，包括连接对讲机，因为它需要一个手机的 APP， 包括手咪的状态，在 APP 上修改频率，这有一个快捷的这个说明书。因为正常这个在发售的时候呢，它会有一个完整的说明书。因为现在还是一个预售的状态啊，在预售，在这里有一个装车的一个支架，这个大家都比较熟悉了。如果你装车载台的话，可以当做一个支架。再来打开右边，这个是它的一个有线的手咪，它本身呢是支持那个无线一个蓝牙手咪的，在这里它是一个有线的手咪，这是一个强磁片，而且这个手咪的背面呢，它有一个磁吸，就是说你把它吸到车上，然后这放上去就可以了。看看手感啊，手感也非常清脆，没有任何的拖沓，手感不错。我们再来看看它的主机部分啊。这里有一个警告：大功率设备测试前，请先连接充电。在它的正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它有一个控制面板，这里有这个电源发射和接收，还有一个麦克接口电源。我们来继续开箱。这是一个手咪延长线的转接头，螺丝和保险丝，车载电源线。好了，搜刮完毕。这个呢就是这款威诺的 N7500，先把它放在一边啊。这个主机它这个发射的功率还是非常大的啊，我来看一下，在这里说明书上具体没有说，它最大的发射功率的话，应该能达到40或者50瓦这样的大功率。但是我们在日常的使用当中呢，一定要遵守这个业余无线电的相关规定，我们要把它设置成25瓦的发射功率，因为不管你是什么样的操作阵，你在 UV 段发射的话，只能发射25瓦，所以大家一定要遵守业余无线电相关法律法规。在这里面呢，我们可以看，你既可以就直接的把手咪连接到这个主机上，就可以进行操作了。然后呢，打开这个主机，连接手机的 APP 就可以使用了。如果你想用一个蓝牙手咪的话，同样也非常简单，你后期可以另外购买一个蓝牙手咪。这样的话呢，你就可以把这个主机把它装到那个车子的后备箱里面，或者是装到一些比较隐蔽的地方，不会占用太多的空间。而且呢，这个如果你的车机的话，可以装那个 APP， 或者是可以进行这个安卓的一个投影的话，同样你的汽车的车机也可以当做一个控制屏，非常的方便。在这里它是一个车载12伏的电源接头，我们可以用这个电源线啊来给它进行连接。这个威诺它整体的做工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包括前期科技小王测评的威诺 N65那个机器做工也是非常扎实。这个呢，整体给小王的感觉还是非常
做工还是非常不错的，这很大的这个散热片啊，在这里还有一个散热分散。因为这个车载对讲机的话，车载电台它在发射的时候，电流会非常大，功率也非常大，这样的话会有很大的热量，跟我们手持对讲机是不一样的。我们手持的对讲机，你比如说这种手持的对讲机，它的最大的发射功率的话，也就几瓦的功率，顶多的话有时候大功率的手台能够达到10瓦的发射功率。它的发热相对来说要好很多，但这种车载电台几十瓦的发射功率，它的热量还是非常大的，所以在后面呢，它增加了一个散热的分散，在这里面它有一个天线的接口，大家一定要在连接天线以后才能进行发射，不然的话会对这个机器内部造成这样的损害。好了，那么这一期关于这个威诺 N65呢开箱呢，小王就简单先开箱开到这里，后期呢小王会在家里包括在车上把它安装上去，然后进行这个通联的测试，包括它手机 APP 的测试。给大家一个更加详细的体验报告。好了，那么这一期的开箱先给大家聊到这里。如果大家对这个车载电台感兴趣的话，欢迎在视频下方给小王留言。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见，拜拜。